賽進行了一半，其中 G19 完成首輪賽事，飛燕以三箭全勝的姿態獲得第一名。飛燕首循環最後一場，面對紅衫的火鳳未受到太大考驗，第一節已經大幅拋離18-4。王嘉怡個人獨取最高的22分，飛燕亦有條件放其他後備球員落場。火鳳下半場以三分波狂追，但彌補不到上半場落後的差距。最後飛燕大勝79-55，首輪賽事三戰全勝，以6分居首。另一場銀鈴就贏封了67-61，在小組屈居次名。而呢日 U16 就開快車，上演3場比賽，其中天福對銀鷹可以話是勢均力敵，比分一直咬住在5分左右。兩隊的外圍投射更是得心應手，鬥射三分波，其中銀鷹單是第四節就入了4個三分波，不過最後都僅僅以2分落敗。天福勝在平均兼有籃底優勢，最後贏55-53。至於 U19 方面，獵豹對戰狼比賽非常緊湊，一開始8-3的獵豹大幅拋離戰狼19分，雖然下半場戰狼急起直追，曾經一度將比分縮窄至只有6分距離，但可惜開局初段落後太多，最終獵豹以79-67勝出呢一場比賽。星期二的賽事將會上演 U22 最後兩場首輪的比賽，速龍面對住2連敗的熱火，好有機會以全勝的姿態獲得首輪的第一名。